怎么会是你？我怎么那么倒霉？我走哪儿都能看到你。我才倒霉呢！啊，你就是那美女啊！你就是那绅士啊！你内心丑陋。哎，我知道，你这种人我在电视上见过。 骗人财钱那种少妇，对不对？什么？你是骗人的美色的，你是流氓！你抓流氓的，这有个大流氓！哎，抓骗子！骗子！我流氓，你才女流氓呢！你骗子！什么人呢你？倒八辈子血霉，我遇上这么一个女人，我哪儿我都能遇上她。 坏我的心情！哎，这是你的车啊！我的车。我等你半天了，谁让你把车停在这儿啊？我不停这儿，我停哪儿啊？你眼睛看不见吗？这是机动车停车场，是你这个车停的地儿吗？是我这就是机动车呀。你这是电动车，这是机动车吗？哦，电动车不能停在机动车停车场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行，不行，交钱。多少钱啊？20。怎么这么贵啊？ 那你占了机动车的位置，就按照机动车来交钱，啊，占了机动车的位置就按照机动车交钱，那我要坐的龙椅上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就是皇上啊？哎，我说你这个人是不是有点不讲理啊？我这是跟你讲理呢，大爷，你想想，我这车它叫……花钱，花钱。哎，那机动车你怎么这样啊你？哎，哎，哎，你骗我回来，你把钱给交了没？哎，师傅，你别跑回来，把停车费给我交了。 八戒，你就别追了。你说，为了20块钱，你值得吗？报应了吗？你说你这人有人性没人性啊？你都把我撞成这样，你不？ 你不先救我，你先看你这破车破相没破相，你都不救救我了？我救你，我有病啊！我就知道，你们这种女人做不出这么有人性的事儿来。哎呦，我哎呀呵，你干嘛去啊？我干嘛？我得上医院去。我干嘛去？你在这等着吧啊！哎，你把我车钥匙干什么？等交警来处理，把我车都撞成这样。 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啊！驾照。这个人撞了我的车，想逃逸。你恶人先告状是不是啊？哎，你太不讲理了啊！警察同志，您别听他的。您看啊，他开着这个车从那边开了，我告诉你，速度特别快。我呢就开着这小车，这速度能多快呀？我从上面往下走。你说你速度这么快的车？ 你也不鸣个笛啊，那还能不撞上吗？完全是他的责任。鸣笛违法，我走我的路，你走你的路，我怎么会开着车看到你这边呢？那你紧急情况的时候，你也可以鸣笛警告我一下啊，对不对？受伤了吗？哎呦，太受伤了，腿疼，特别疼。这样，你带他去医院看看吧。啊？如果他是腿真有问题啊，就有不可推卸的责任了。你算什么交警啊你啊？他撞了我，我还要带他去医院，你带我去医院还差不多。人家是秉公执法啊。 明明是你撞的我，怎么是我把你撞了呀？是你撞的我。干什么？女士，我跟你说句公道话，你应该不爱听。反正咱们这车都交保险了，对吧？而且非机动车撞到机动车，基本都是机动车全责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你说是不是？这疼吗？疼疼疼！大夫疼，你摸哪儿哪儿都疼。那先拍个片子。哎，大夫。 我这腿它不会残疾了吧？等片子出来就知道了。一会儿交费，二楼拍片。哎，还站着干嘛呀？交费去。哎，你赶快陪扶他一下呀！你爱人都这样了。哎，大夫，他可不是我爱人啊，肇事司机，没人性的。 喂，你慢点！嘿，干嘛去？我走了呀，费用已经交完了，您就在这慢慢看吧，我还有事儿呢啊。谁让你走了？凭什么你要走啊？
这医生还没看呢吧？对不对？哎，我这腿要是残疾了，你养活我们全家吗？哼！哎，不管是吧？ 是不是受过伤？嗯，对，刚好，这是属于那个旧伤未愈又添新伤啊。大夫，他的腿到底有没有事儿啊？没多大事儿。那有没有残疾或者是后遗症的迹象？这怎么可能呢？我给你开点药。哦，大夫，你捡贵的开啊，捡那种吃了就能好的药，越贵越好啊，大夫。哎，怎么回事？听说要跪，你就逃逸是不是？哎，我告诉你啊。 你逃也没用，我上去单位找你报销去。爸，这个人是谁给你介绍的？怎么了？是不是挺合适的？合适，简直太合适了。我这辈子没见过比这更合适的人。真的？哎呀，太好了呢。好什么好？简直就是一个臭流氓。哎，哎，美丽，美丽。 怎么样？啊，什么怎么样？不合适啊！还不合适？太不合适了。妈，以后这介绍对象的事儿，你别老管我行吗？不会介绍就别跟人瞎介绍，那自个儿觉着自个儿干一件好事儿呢。而在人家那儿看，这是天大的麻烦，您懂吗？不会呀，你说我今年。 窜的成多少对儿啊？没一个说不好的。初一吧，初一吧，你就，那把自个儿当成婚姻中介了呢还，啊，看人就光看脸蛋儿啊，还多么多么漂亮，你知道他内心多么险恶吗？他凶神恶煞的，您知道吗？凶神恶煞？啊，哎呦，你是不是借错人了？错不了。行了，这事儿咱打住了啊。您要有那么大能耐，您给自个儿张罗一个。小灿的姥爷走了有40年了吧？ 您到现在还没找着下家呢，是不是？为什么？老，我回来了。我爸呢？厨房呢？哦。爸，来客人了。 吃水果，我刚洗的啊！你说这孩子多好啊！那个，那你们坐着聊，哎，我去做饭去，在这儿吃啊，蒸包子。 爸，我今天带小北来，就是想把事儿都给说开了。小北的情况你也都知道，他本来就孤苦伶仃的，你要是再忍心让他心碎一次的话，他可能这辈子就都毁了。 你爸今年多大了？我说要是活着的话，应该跟您差不多大。会喝酒吗？我还是我爸。会，但喝不太多。去趟酒，我们爷俩喝一顿。哎，英小北，你是个孤儿对吧？孤儿就是没有爹没有妈。 你呢，就到我们家来。
他上门的女婿，这事儿你要觉得成，就接着他；不成，现在就滚蛋。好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啊，定了。什么事儿就这么定了，阿爸？嗯，跟你没关系，跟你没关系。不查虎子，来，牛小北，再走一个，走一个。 以后啊，你就是我兄弟，我就是你哥，有什么事儿跟哥说，一句话，哥给你办。不是，马叔啊，叫哥，哥，哎，这就对了，兄弟。哎呦，兄弟，失散多年，咱总算是找着了。 这么老晚才回来吗？等你，我等都着了。哎呀，都陪客户吃饭去了。哇，你这睡着容易着凉。哎，不是，小北呢回来了吗？哎呀，说是去看同事了。啊，那么晚还不回来呀？嗨，这不是我估计是去医院了，这日子口儿有灾有病，那是常事儿。哎，对了，今天上午看那位怎么不合适啊？ 哎，你就还说这事儿，我还小北回来了。爸，你快过来看看，小北喝多了。怎么了？这是？小北，小北来喝点醋，来解解酒，喝点醋，来来来来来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小北，小北，来来来来来。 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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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解点酒，解点酒，快，喝点醋来。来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，吐出来。爸，来来来，漱漱口，小北，小北。妈。哎。天怎么都黑了？这几点了呀？12点了。啊。哎呦，喝水嘛。 哎，我给你倒啊！哎呀，那酒喝的我这头疼啊！哎呦，这小小太能喝了。那岁数，你喝就多，真没出息。哎，怎么丢不丢人呢？牛小北呢？回家了。叫餐呢。睡了。还喝吗？不喝了，就这样。那以后真不能这么喝酒了。哎呦。 喂，啊，对呀，马景奎啊，哦，明天，还行，好嘞。谁呀？就那真爱我的人又给我打电话。那好事儿啊，见见。嗯，妈，你快睡吧啊，这么晚，我没事儿。你也睡吧。嗯。啊。嗯，我知道。那我睡了啊。嗯。 你呢？到我们家来，啊，当上门的女婿。哎呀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吐干净了。
哎呀，来吧，喝点水。来，昨晚跟谁呀？喝这么多干什么呀？问小三他爸。你去见他爸了？啊，不是，你不是说去见同事吗？哎呦，他爸就是我同事。他爸？他爸退休了，我接他爸的班儿。就算不是我们同事，我也得去看他，因为之前他对我有点误会。不是你见他爸，你就更不应该喝酒了。他爸爱喝酒。他爸要爱喝酱油呢，你也跟着喝啊？就赶紧喝点粥吧，你小姑给你熬的，养胃啊！哎，爷爷，我昨儿晚上好像怎么了？不是，我也不确定，我好像好像什么呀？我好像说错话了，我。你说什么错话了？